吗？吃得不得了。今天呢，大陆面板女王白为民有说话，而且还包括了群创的老板。我们看一下群创的老板他怎么说，还在用词遣词更厉害，说面板缺啊，缺得一塌糊涂啊。这个是群创总经理王志超说的。宇哥，真的一塌糊涂吗？他讲缺得一塌糊涂啊，连友达的总经理彭双浪也讲缺缺缺，很缺。那最主要像这个XP换机潮啊，微软英特尔补贴带动需求嘛，面板这个需求供需超过预期。好，那它的重点在 NB 的面板到 Q3 能严重缺货，就是到九月部分。好，那讲面板能进至少到今年十月，但是另外一块我们讲就是说，事实上有另外一块的一个说法，就是它会不会提前拉货？哦，因为包含世足赛，包含像十一长假都已经在七月八月，面板的这个供需短缺早就是已经事实了。是，所以先拉过程当中，在第四季会不会形成一个反而这个拉货变少的一个情形？没错，我觉得这个我们讲好的过程当中要稍微留意一下。那当然我们可以看到说，以现在另外一种声音就是九月拉货近尾声了。嗯，那这重点是明年大陆的春节拉货能不能上来，这是未来变第四季的变数。对，但总而言之，基本上来讲，明年新增的产能这边有讲，集中在大陆8.5代厂。现在重点来了，大陆已经有竞争出来8.5代厂嘛？对呀、啊。但还好一点，大陆的产能它的基本上来讲，它是以小为主，32寸电视面板为主。那以群创友达的一个现在的一个主力供出货的一个集中在39寸跟50寸，所以虽然没有正面交集一个情况之下，我觉得这个是台厂一个重要的一个出路啊哈。但是明年的需求不增的情况之下，他讲说预估产能最多增3%，这是这个对大陆这个部分，所以呢，搭配到这个触控面板这个题材，甚至于在那个白为民女士，她在受访的过程当中，其实她也讲了一点，她说该买的我都买啦，对呀、啊，那6月、7月、8月该买我都买啦，那她没有讲9月、10月啊。淑芳姐，那所以白为民女王这次说的话，我们其实她现在压力也大了。我相信记者一定问说，哎，你这次你们来台湾，你们到底要采购多少？对啊，她这一次的笑容是比较少的，对，然后讲话声音是比较低沉的，然后呢，整个神情跟肢体语言上面也是比较少的。那我要讲原因的部分，就我们刚刚帅哥带到一个部分，其实你大陆的产能在明年8.5代厂开出来，你对我们台湾能够采购多少？需求量就递减了。好，这个部分就是说，对我们台湾的需求就没有那么高嘛。对，没错。那第二件事情，我相信看整个前线版本，大家有听到，在最近中国大陆是不是都在扶植自己本身的企业？对。那你认为他们当然希望多买大陆的面板，少买台湾的面板，这合情合理，不可厚非。那第三个就是白为民女士采购的面板，一向而言呢，中看不中用。在之前你们大家讲啊，你根本毛利不高嘛。那其实买不买，我觉得对我们的友达跟群创的影响并不是这么的一个大。对。那我认为在这个时间点里面，我来看这件事情，我觉得在这个时间点，我们来看刚刚群创那张字卡上面来看，大家看清楚哦，跟我们的彭双浪的一个所谓的友达他们的一个讲法，他们并不是讲电视面板，有没有看到他是讲 NB 的中小型尺寸？笔电的，对，好，所以大家一定要选对了一个方向。那我个人认为，在这一次，大家对白薇女士呢期望度不用这么的高，而是来期望说，在这一次里面，我们的一个群创也好，友达也好，在整个汽车面板的部分，或是 NB 面板的部分里面，到底能够开创出什么样的一个区块？对，而且我认为，在今天的群创，我们在上礼拜三就谈到，它今天一开盘，它其实就突破了三角形、旗形整理，而且是量增，它就是预备攻，对不对？对。那它这个部分是不是后面还有另外一个故事即将要展开哦？也就是说，它不是单纯面板的一个问题哦，它有可能就是我们在之前讲，你的这个现金增资完成了嘛，你后面是不是要发 GDR 了？嗯哼。所以这个部分如果要发 GDR， 它股价要先做上来哦。幸好你有讲，我正想追问。所以宇哥啊，所以我们现在来看那个面板股哦，刚刚您的那份的资料，对，我们该用什么角度或操作去来看它呢？我觉得面板是一个比较大的，像刚曙芳讲的作用，就是这种大型股哈、哦，一带量出去之后，你后面就要跟着做了。啊，因为后面什么利多你可能不清楚，但是那么大股票它能够出量，一定是有后面一定有好东西出来的。对，那相关的这个供应链来，你就看就是现行有突破部分，所以我列出来像辅翔、中光电、瑞仪这一部分来讲啊，甚至奇美材都可以去做参考的一个部分。那半导体呢？半导体基本上来讲，我们是先把9月3号半导体设备的设备展先拿前面来，因为触控面板是今天展开嘛。
可是在九月初的时候，九月三号到五号是半导体设备厂，所以我提到这个设备厂，为什么刚一开始讲台积电？刚才这个圣杰也提到，维泰圣杰两位都有提到，包含像是这个汉维科的部分啊，三大法人都有在买超。甚至于刚才这个圣杰也提到，包含像是这个智胜，它是做干制程的这个部分。那湿制程的部分来讲哈，我觉得可以去留意星云的部分，因为这两个基本上干跟湿，一个是烘干的，一个是做一个所谓清洗的这个部分，它是属于设备的这个部分。哦，半导体必备的两个湿跟干都会经历过。因为其实，在制程出来说有要烘干的部分，就叫干，简称干制程。所以是先湿再干还是先干再湿？其实是不一定，都有。哦，这样。对，是一个是这样分的，湿的跟干是不一样的。哦，制程。但是因为干制程、湿程，他们所出的东西基本上除了半导体之外，三五族的半导体之外，甚至有还包含面板，甚至还包含 LED。OK。所以刚刚提到说这个智胜外资呈现买超，那星云部分来讲最近三大法人也有在同买。好。所以半导体的部分来讲，我觉得设备可以去留意。其次来讲，半导体就 IC 设计今天也比较强，像翔硕啦，像创维这一部分啊，以及像是这个奇邦、深科以及通家，所以这些来讲的话，就是在 IC 设计当中搭配的九月三号即将半导体设备展呢，今天来讲有转强的一个态势。感谢宇哥帮大家走在前面哈，股票操作都是看未来的，不看过去了，因为过去都已经过去了，未来能够更好才是焦点。但是呢，当我回头看过去，它曾经就大涨啊，它也涨很多啊。比如说钢铁类股，啊，怎么今天跌这么重啊？不是好的不得了吗？管线要换啊。第二大类航运，不是说 BDI 大涨吗？航运类股怎么今天就熄火了？涨了好几天了，生气。哎，金呀，不是偶尔见到涨停板吗？怎么利空还环绕在生技类股？生技已经摆脱阴霾两三天了，今天又全趴了。淑芳姐，请上来。请问前面三个之前很强了，今天回，我不小心追进去了，手上有股票的，我留还是不留？其实呢，我们说哈，我们人生中十年河东，十年河西哦。台北股市在最近里面来讲，是一天涨一天跌，不用等十年，隔一天里面强变弱，弱变强哦。那我们现在跟大家讲说，有几个一个基本的逻辑，也就是说涨多的个股，像刚刚来谈到说，有一些呢，它是属于呢跌升反弹。有一些是涨很多的，那涨多的个股，我就建议说，那什么叫涨多？就短期之中它涨幅高达两成到三成以上的，它就称之为短线上面涨多。你就是以五日均线跟二十日的均线当做你的出场参考价，一个礼拜平均成本，一个月的平均成本线。也就是说，如果你是进的比较高，你就要以五日均线保护自己；如果你是进的比较低，那你就是以月线。那另外一部分就破大量区间啊，就是后面买的人没利的嘛。没钱急没搞，啊，所以它才会跌破嘛，破不了价，那你就做出场。还有呢，跌破本波低点，这个称之为什么？跌升反弹的个股，那你就去做出场。还有一种，也没有去创新高，也没有涨多，可是也没有破线，可是融资一直在增加，法人一直在卖的，你也去做减码，这个部分是叫减码，筹码乱，对，筹码比较乱，因为你还是要看吸纳资金。那我们就开始来做一个举例了。我们说十年河东，十年河西，可是呢，昨天涨停，今天跌停的怎么办？那就是2025的千星嘛，就是钢铁个股。我们来看一下它盘中走势图，开涨停到跌停啊，这还开涨停，这不仔细看还不知道。对，涨停板跌停板，这样就14%开涨停直接到跌停，好，对不对？那你要怎么办呢？其实大家先知道一件事情哦，假设前一天是涨停板的个股，那它直接杀破你昨天的涨停板的价格，因为昨天是一价的，对啊，正常吗？对，就不正常哦，这样叫不正常，这就不正常。那你那个时间点破昨天的、破今天的平盘价，其实你卖还卖得掉 哦。你不要等到五日均线。那第二件事就是说，我先跟大家讲哦，前一日涨停的开低也不对，前一日跌停的开高，你就要注意，它可能要反攻，那就是你一定要反。